机。谢谢油管蓝亮还粉丝的飞机儿，谢谢峰哥腰酸背痛腿抽筋儿。打红了，一级 Q 打71点伤害。谢谢王大娘打小孩的飞机，现在是五分之一的中奖概率啊！怎么的呢？你给我打死他！哎，打不着，打不着！你，把 Q 一下！哎呀，这能 Q 死我？怎么 Q 那么多血呢？一扣扣了86的血，不行啊，这晚豪二级血的 W 啊，还有一分钟开奖了啊，一个飞机就可以参与我们的抽奖了。我们可以杀 ADC， 等个五秒钟啊。回个血来，等个三级吧，要不等个三级能好一点。谢谢峰哥腰酸背痛腿抽筋，王大娘打小孩的五个飞机。三级直接干啊！但是我们得等 ADC 有技能的。算了，走呗。哎呦！还有50秒开奖啊！出来直接干啊！我 Q 到这 ADC 直接上，哎，我来个人头吧，真的，一个人头也没有，那 ADC 我还我单杀的，你有病是吧？你一分钟回来两趟。玩游戏真闹心。谢谢萧凌，感谢可爱喵的新书说，谢谢谢谢，恭喜王大娘打小孩啊！这个跳弹咱不打，
不了一开杀 ADC， 这黄子儿，哎，万开辱你们一下，来是锤波扣，当我好欺负是不是？嗯，是不是当我好欺负？咱这梦魇辅助还行吧？我要回家了啊，剩下你就自己玩吧。五个助攻，哎呀，可以 ，W 一开闪现 E， 划了划了划了，杀，能点着吗 ？Q， 你可跑不过我，我划了。我不能吃了，我不能吃太多，我的肚子就不能吃太多。你不能吃太多，你为什么你只吃了不吃菜？那我来了。回家。看来是不能回家，可以干，没蓝了，没蓝了，滑了滑了，滑了，吃药，哎，黄子来了，黄子，黄子没有闪现，黄子，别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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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回个屁家，你还回家？不让你回。这没法上啊，兄弟。漂亮 ，Q 滑了，没办法，梦魇的英雄得要人头，你知道吧？我们马上十分钟木印，其实装备也还行，兄弟，这就救不了了啊，这就。哎呀，啊啊，四次，一千六，对，差点钱怎么办？嗯，没事儿，无所谓嘛。他说没注意我的 sorry 坑了梦魇，没事没事啊，没事没事，知道自己有问题就行啊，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啊，施主辅助不买眼，买个鸡巴毛买，怎么买你跟我说，怎么买，现在怎么买眼，买什么眼，
突然之间让我想起了一个 ID， 叫做掰开蓝林汉的屁眼捡人，干嘛呢？滑了 Q 啊！真是打麻将啊！我这看的，真是打麻将啊！真眼一个才75块钱，买了人人牌，买了咱就亏100块钱，不买咱就赚75，明白没？你看咱这辅助当的，那 ADC 没来的时候，我连炮车我都不吃，看着没？哎，这怎么回事？这怎么回事？这怎么突然之间又多了个人呢？我的妈呀！太难了。玩游戏难呐，哦哟，哦哟，晚豪先杀了吧，这晚豪。哎，我是不是杀小法师好了？但小法师刚才没在这里，这边没视野。不是观战，这没法上啊！你说那老些人儿，你说我进5个人里边，我们必死，没法玩，全是人儿。我小法没有地方飞他呀，他搁这儿呢，我飞不到他。这草里没有眼儿，这草里有眼儿还行。赶紧拆塔吧，这人儿这个多呀。哎，好射啊，漂亮。寒冰射的可以啊，这个寒冰助手玩的不错。我就杀个维克托得了，看够不够啊？够！我操！这什么东西啊？净化，漂亮！
我们现在主要的提款项目就是女枪啊，维克托小法师这些不太好提。又全死了，快点的，又打麻将了。快过来呀！小龙他们要拿哎，我想一想怎么办啊？咱先插个这个眼儿。先杀维克托儿，这女枪不好杀了呀。哎，可以打小龙这波。这不是送死呢吗？不好上，他这边有眼儿，这位置有眼儿。走，回家。辅助单杀中单，我一会儿啊，我们就能起飞无敌了。我们得开始单带了，现在等级有点低，那小法是11级，我们9级，我们得开始单带了。兄弟，我马上到啊！很可惜你没扛住。这碗猴怎么回事？这碗猴把碗猴杀了，好疼啊！飞不飞呢？不飞了吧？小法师有秒表好像。啊，不飞了，不飞了，飞了也不合适，飞了是300换200，不划算啊。秒表用了，那也不飞了，不合适。我们刷一刷对面的野。这样既不占队友的经济，我们又能发育，还是比较好的。黄子一过来发现，没了。这碗猴要干嘛呀？这碗猴小法师有沙漏了呀。别诓我，别诓我，求你了，我求你了，给我抱起飞了。我先恐惧他一手，他给我点盐了，我得撤了，兄弟们，这不行了啊，靠你们了。血色之印了，血色之印出完，咱出个木印。其实我们的发育是很好的，两件套。
撒个馅儿眼儿给我们家，抠他一下，说这个碗猴开抠过来，说明什么？说明这里边有眼儿，这里边是有个针眼儿的，我记得。把针眼儿排了，好，这波可以打。这黄子一下直接人儿，直接人儿没了。这有点疼啊！不是我发现这女枪的这个大招伤害也太高了，有点直接给我人给我扫没了。我冲过去啊，我对着他冲，我们直接人没了，这哪能行啊？这样可不行啊！女枪伤害太高了，有点。小心点黄子啊。咱们先把这维克托给杀了，哎，闪一手，杀女枪，漂亮，四口死，维克托闪现了，可恶的电焊工，我们隔着墙抠吧，啊，抠一下，大龙，大龙兄弟们也可以推，哎，但是其实我觉得大龙好一点，真的。这不用看了，刀锋应该是通大了。怎么杀俩呀？这，你说这大龙多好，是不是打大龙？不能再拆了啊！溜了。就打个蓝 buff 去，这蓝不太够用。可恶的刀锋，什么玩意儿都抢。我先来个夜印之风，最后配上一首暗影扩建。女枪搁中间呢，寂寞是我的爱，我们死了。上当了，人确实有点多。我本来寻思这女枪旁边可能没人，你知道吗？想多了，想多了，最终还是想多了。大龙没了。
我感觉他们几个可能会下路来个人拆塔，会来个人推线。我们往下路走一下，这个扫描咱别摁啊，在这等一下，看看谁过来。没人，没人，我们就退一步。这女枪，这女枪不杀不行了，兄弟们，我血祭了。可以围个托炸死了，守基地吧。你不能死，基地没了啊！你千万不能死，兄弟，你一定不能死。来小龙啊，下回我们不飞了，下回我们开完大招吧，我们飞都不飞了啊，因为对面的阵型我看出来了，就是死保的女枪。快点开呀，小龙！小龙直接开，那皇者回家了。我们直接开完大招，不动了。他们以为我飞，但其实我们不飞了。下回差个400块。这他妈多少个大杀的碗猴啊！啊，这碗猴吃了4个大，没牙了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没有牙了。你这怎么打？杀个辅助摁4个大，还想继续打？那不扯淡的吗？那杀了得了。我们现在需要个600块钱，我把野区清一清啊，然后我把中路线推了，推完以后我们600块钱，对面的阵型特别好，进去我们直飞完女枪，我们直接盯完我们闪现跑，知道吧？就这样式的，下回这大招就这么用，就拖他们。下边大招就这么用。我闪现跑，我不打了，哎，我跑了，哎，可以上了 ，Q 死女枪，致命点燃，你不能死，你不能死，你不能死 ，Q 死他，哎呀，真的垃圾，你着什么急 Q 啊？这波你卡他一波，金身直接他就死了。没事，他不一定能推得掉。没事，他推不掉，他
他推不下来，暴风活了。他推不下来，没事，我们还可以打条大龙。有超级兵怎么推不掉？超级兵又不是只打塔，超级兵如果小兵刷新了也会那啥的，也会打小兵的呀。我守家，你们去，我20秒有大，没事。好的，叮啊！杀女枪啊！是黄纸啊，黄纸。维克托火了。小龙吧，要我说你俩杀他不一定能杀得掉啊。小龙吧，风龙龙魂了呀。完了，我们死了，两个大，你要说能不能打，其实能打。小法师没有大招是个废人，晚豪没有大招也是个废人，双废人，兄弟们。小基地吧，一波四换一不行，死定了，他跑不过女枪，一个抠丢去下一把。其实我守一下也行，哎呀，我可以试试啊，给个，哎呀，我不点好了，我应该能试试，你知道吧？这波我先把女枪杀了，我们触发那个木印，然后再把那黄纸杀了，拿一波双杀，应该是可以打的，应该还有一波。